一个视频让你知道一件事：上课的时候，旁边的人打了一个哈欠，你看到了，下一秒自己也忍不住跟着打，甚至只是看到这个视频提到打哈欠这个字，你现在可能已经有点想打哈欠了，这是不是很神奇？嗨，我是之一，今天我们来聊聊打哈欠为什么会传染。首先你要知道，这不是你的想象，打哈欠传染是被科学证实的真实现象，叫做 contagious yawning。研究发现，大约有60%到70%的人在看到别人打哈欠之后，会在几分钟内也跟着打哈欠，甚至不需要亲眼看到，光是听到打哈欠的声音，或者读到、想到打哈欠这件事，都可能触发这个反应。更有趣的是，这个现象不只发生在人类身上，狗、猫、猴子，甚至一些其他动物身上都观察到类似的传染性打哈欠。科学家提出几个理论来解释这个现象，其中最广泛被接受的是这跟同理心和镜像神经元 mirror neuron 有关。镜像神经元是大脑里一种特殊的神经细胞，当我们看到别人做某个动作，这些神经元会被激活，让我们的大脑产生好像自己也在做这个动作的反应。这也是为什么我们看电影里角色被打的时候，自己也会下意识地皱眉或闪躲。研究发现，同理心比较强的人更容易被别人的哈欠传染，也就是说，越容易感同身受的人越容易出现这种传染性反应。这也是为什么自闭症谱系的人群研究显示他们对打哈欠的比例相对较低，因为这跟社交连结和同理心的处理方式有关。在了解传染性之前，我们先搞懂打哈欠本身到底是为什么会发生。最新的研究发现，打哈欠跟调节脑部温度有关。当我们打哈欠的时候，会大量吸入空气，同时脸部肌肉伸展，这个动作有助于增加血液流动，帮助降低脑部的温度，让大脑保持在最佳的运作状态。这也是为什么我们累的时候、刚睡醒的时候，或者无聊的时候特别容易打哈欠，因为这些状态下，脑部的效率通常会下降。打哈欠某种程度上是身体在尝试重新启动大脑。打哈欠不是唯一会传染的行为，心理学上有一个概念叫 emotional contagion， 情绪传染，意思是人类的情绪和某些生理反应会在群体之间互相影响。比如看到别人笑，自己也会不自觉跟着微笑；身边的人很焦虑，你也会感觉到一种说不出的紧张感。在演讲场合，如果观众席上有人开始鼓掌，很容易引发全场跟着鼓掌。这些现象背后的原理跟打哈欠传染很类似，都跟大脑的镜像神经元和我们天生想要融入群体的本能有关。这也提醒我们，身边的人的情绪状态其实会比我们想象中更容易影响到自己。今天你知道了一件事，打哈欠会传染不是巧合，而是跟你的同理心和大脑的镜像神经元有关。下次又被别人的哈欠传染的时候，可以想成这是你的大脑在告诉你，你对身边的人其实是有同理心连接的。如果你觉得有用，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分享。还有什么想知道的题材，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我们下周见，拜拜。